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超爱喝酒，但是只能喝3杯的3杯芋头，欢迎回到我的频道。说到一些荷兰夏天限定的活动，到农场去摘樱桃算是其中之一了吧？虽然听起来像是小朋友们才会感兴趣的事情，但是对我这个樱桃狂魔来说，算是实现了某种意义上的樱桃自由了吧？仿佛自己拥有了一片果园，可以随便摘随便吃，虽然最后还是要付钱的啦。今天的目的地是城市另一头的一家樱桃农场，要骑行1个小时，沿着运河一路向前。两边是绿意盎然的林荫道，看起来风景如画，但其实藏着小危机哦，因为旁边有个告示上写着“当心乌鸦”。这里的乌鸦有了幼崽之后会变得异常凶悍，经常会袭击人类，所以每次从这里骑行经过的时候，我都小心翼翼的，生怕头顶遭殃。但是看着水面闪着粼粼的波光，两边的树荫刚好把太阳晒成一点一点的光斑洒在路上，像是走进了童话里，这个感觉太夏天了。骑车骑着发现前面的桥居然断成了两半。其实这种随意升降的桥在荷兰十分常见。当船只需要通行时，这样的升降桥就会缓慢抬起，让它们顺利驶过后再慢慢悠悠地降下去。行人、车辆、外卖小哥全都乖乖停在两边，望着水面发呆，大概在思考生命的奥义吧。路过一个院子，突然眼睛被闪到，是一座超豪华的树屋，还带着滑梯耶！谁小时候没幻想在树屋里和小伙伴们干秘密基地？你的童年也梦想过拥有一个树屋吗？在评论区告诉我哦。终于到了今天的目的地——樱桃果园。看停车的数量，估计里面已经人山人海了。眼前的这个建筑背后就是农场啦，我们赶快进去看看吧。一进去就看到一个大黑板上写着 Cherry Picking， 还有超级多的小朋友。进去后发现人真的是超级多，右手边是他们自己的农场商店，我们进去看看吧。商店里主要售卖他们自己产的各类水果蔬菜，都还蛮常见的，比如洋葱啊、土豆、青椒、大葱什么的。还有比较有意思的是，他们自己产的果汁，比如苹果和梨的混合果汁、苹果和草莓果汁等等，看上去还蛮好喝的。还有一些果酱啊、果泥啊之类的产品，看上去都蛮好吃的样子哦。上面应该是本地的蜂蜜，因为今天是骑车来，不方便带那么多东西，所以我们最后就选择买了一小罐蜂蜜回去尝尝味道。出来发现结账的地方已经人山人海了，有点担心里面好的樱桃都被摘完了。这是摘樱桃的规则：拿上纸盒子，然后进去摘樱桃，记住自己吃了或摘了多少樱桃，最后出来结账。我真的很怀疑有人会记住自己吃多少樱桃吗？OK， 拿上盒子，趁樱桃没被摘完之前，赶紧行动吧。这一整排的樱桃树都可以供人采摘，甚至还有人借梯子来摘，也是蛮拼的。某人借着身高优势，直接瞄准了树上方没有人摘的樱桃。有些樱桃已经红到发紫了，有些还是漂亮的鲜艳的红色，可以明显看到树下方特别熟的樱桃都已经被人摘走了。不过没关系，剩下的看上去也很好吃哦。现在换我来摘摘看，五短身材的我果然只能瞄准那些 low hanging fruit。工作人员进来之前有教导说，摘樱桃的时候要捏着樱桃杆往上扭，这样就能连着杆一起摘下来。带着杆的樱桃能保存比较长的时间。大家可以看到，虽然剩下来的樱桃个头不大，但是每个樱桃都闪着光泽，看上去水润饱满。我们中途也偷吃了1-2颗，真的超甜超好吃，还带着阳光的温度。
大家看看我们今天上午的成果，摘了满满2大盒。现在准备出去排队结账，大家可以看到已经排起了长长的队。顺便看看周围的环境，远处是平坦的草地和农田，在农场里还放着许多长椅供人们休息，品尝刚摘下来的樱桃。在农场里还发现他们养着一群鸡，大家知道这群鸡是拿来做什么的吗？这里有介绍说，等到樱桃被摘完之后，会把这群鸡放进果园里，把掉在地上的樱桃都吃掉，这样就不会招来果蝇。如果放任樱桃这么在地上烂掉，果蝇就会在里面产卵。所以这些鸡算是农场的天然清扫员，还蛮有巧思的。OK， 骑行了1个小时，忙活了一上午，终于摘到了樱桃，所以买了2个冰淇淋来庆祝一下，真是辛苦了。农场、阳光、微风，还有一个好吃的冰淇淋，这才是夏天的味道。回家的路上经过一座桥，桥下宽广的运河被阳光照得波光粼粼。其实最近生活里发生了很多让人难过的事，但是站在桥上看着水一点一点向远方流去，心里突然觉得，也许人生就是这样，起伏不断，却总会流向前方。我们抓不住所有的答案，但可以抓住这一刻心动的风景。或许生命的意义就藏在这些一点一滴动人的瞬间里。如果你喜欢这个视频，别忘了点赞、留言、加关注哦。我们下期再见。